范承廉那一局是国民党今天媒体上为什么讲范承廉算是求和吗？我这样用会不会太重了？他跟你们讲，他说媒体上说他希望能够来换什么，他辞中常委，然后挺侯友宜嘛，对，挺侯友宜要保留党籍啦，保留党籍，然后意思是他的那个客家委员会主任委员不要拿掉。今天已经换了新的人了。換我們已经换了，已经换了，这么快换了我们北投区的客家大佬去接这个全国客家委員會。所以国民党意思就是拿范承廉讲说不管就开刀，因为范承廉已经一而再再而三了。Yeah. 如果只有一次的话，大概就好言规劝，就像上次林金杰那样，就严厉口头警告，丑、oh, 一、okay, 哎这样子。然后，但是他一而再再而三，然后中间又编很多理由说我是用这个身份，不是用国民党中常委，企图去掩饰去逃脱啦、嗯。那我觉得这个部分就很明确的就画一条界限、嗯。那你要去求和说。我保留党籍，我辞中常委，然后我 保证来支持侯友宜，但这样讲话大家也不会相信。你到底是会支持侯友宜，还是有其他的做法？但只是为了保留党籍，保留党籍当然是虚度下次再选中常委、啊哦、因为对后明年要改选了，因为两年一次，明年要改选了，所以大概他心里面大概是有这样的一个小算盘呐、啊。但是 OK， 我是觉得他不管是他去后来去跑到四楼直接找这主席啦、秘书长，后来也都没找到。所以这件事情大概就定了，就不会再动。如果说这个事情再动的话，那国民党这个党纪就出现就动摇了嘛，就整个就崩溃了、嗯。你们摆明了就是要做给所有要挺郭的，我管你心里在想什么，我就是要这样做，就这样做。而且谁来求情，然后你的官到多大，党职到多大，的影响力有多大都不管，反正坚壁清野，大概到目前为止就这样。哦、OK， 但是我觉得国民党这个部分倒也没有对郭台铭的阵营就开始进行开炮，没有。虽然就是切了这个范承廉，但其他的一些文宣系统啊，大概基本上也就是到此为止、oh, okay. 也没有再去扩大这个战事啦齁。也看到说这个在这处理这部分还是有一定的分寸。第一个只处理个人、嗯、只处理个人的行为的问题、嗯、不涉及到这个阵营之间的一些未来的可能的发展的状况，这是一个。那第二个，那今天傅崐萁对、哦、大家感觉他跟这侯友宜长期有一些夙愿，有没有、嗯，今年年初还为一些，这应该不是感觉吧？哦、就是发生的，这应该是蛮清楚的，就是有清楚对对、啊、感觉有宿命了。那过去今年年初为什么这个黑道的事情、然后过还有像过去一些入党的事情，大家好像有私底下有一些意见在做一些角力啦。不过今天他去后一去了花莲县政府、啊、先跟他的县长徐正伟、嗯，然后先咬咬耳朵，嗯、然后再跟傅崐萁，然后还跟当地的一些民代见面。啊，傅崐萁说大家一起支持国民党的提名的候选人。我看到傅崐萁跟侯友宜两个手拉手，然后傅崐萁确实从他嘴巴里面讲出来说，是全力支持党提名候选人侯友宜市长。对，所以他讲的就很明确、嗯，就完全不会让人家有在做文章的空间、啊。好、嗯，因为傅崐萁可以算是。最后一块拼图了、嗯哦，他算最后一块拼图了，地方派系收揽的过程。对对，你看到因为过去你看傅崐萁跟郭台铭有时候在拜庙也好，是地方的丰年祭、嗯啊、常常都在一起活动嘛。OK、哦、OK， 那这个就是最后一块拼图拼成了，就花东这一块后山也稳定下来了。所以对于这个侯友宜来说，今天大概。就全台啊，比较是地方的桃郎啦，然后重要的派系啦，大概基本上的态度还都一致了。上一周、前两周的张荣卫，然后今天的傅崐萁、徐祯蔚，然后这部分呢，大概看出来在有关跟国民党相关的蓝营的这个部分，大概都是收拢了，就收拢，等于是不要在这个联署的前夕又出现一些破口，让一些派系的，就是帮了郭台铭去做一些联署。你们不担心他们是表面上面拉了手以后，嗯、其实暗地里面他们的人马还是会去帮郭董做这些？这个。蛛丝马迹都闻得到了，因为反正地方派系就是这么多人。好，今天假设傅崐萁不自己出面，啊，其他派其他人出面，那其他就会去影射嘛，你们也会知道，也会知道嘛，因为地方大概就这样，谁代表谁其实很清楚，好，看得一清二楚。所以这你而且下面也会看派系老大派系的这个动向。今天公开场合说支持国民党候选人侯友宜市长的话，那底下人就知道说、啊、老大的看法是这样，那如果其他人在找我的话，我们就说，哎、欸，上面这样做， uh-huh. 我们就不要再为难我了。OK， 我觉得是一个方面，也是给大家一个说法了啦，嗯、一个说法、嗯，一个界限了啦、嗯，就是不要再为难底下在跑这个很多事情的人。OK，、嗯、那我想真的看起来的话，所有地方派系，刚才思刚已经直接说最后一块拼图拼起来了，对，包括张荣卫，包括傅崐萁。周典润，所有这些地方派系或是议长啊，所有这些全部都已经收拢了吗？
应该是说哈，我们昨天郭董生气气嘛，媒体都不去，都没有报他想要报的东西。郭董要讲什么，直接讲，我们一定报。哎，对，但是侯友宜要的，今天新闻都有出来，画面有了，新闻铺陈有，我们来看怎么铺陈。好，这边有徐祯蔚。县府门口迎接啊！县府门口迎接，亲自出来接的画面有了，营造了县政府本身徐祯蔚本身的支持。这是第一个行程，记得是9点了哈。好，那当然了，接下来是党部10点的行程，要注意不一样啊。虽然大家都说花莲是家天下，但是党部和县府还是分开的。10点到党部跟傅昆萁手拉手。嗯，好，再下来呢？11点有一个行程到议会，议会张俊的那个又是不对盘的，对，就是地方派一直在很多不对盘都有了，三步骤都有了，县府、党部、议会都有了，而且大家的政治表态都讲了，傅昆萁是站在国民党的党部说，我一直是党提名，而且他在那边讲完以后，侯友宜投桃报李说了一句。大家支持傅昆萁继续连任立法委员，立法委员，因为他是党提名的立委候选人。嗯，上次不是哦，这一次是哦。对，好，那再来是11点的就有趣的张俊也支持。嗯，他说我不会，就是我一定是支持他。但是大家也知道，张俊的太太是支持柯文哲的。嗯，对，所以他说要在这边促成蓝白合，他也把他的议题丢出来了，这就是一个漂亮的处理嘛。啊，就是说这些人会不会回家之后各怀鬼胎，一通电话打去跟郭董报告说，今天我讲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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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有没有，今天太晚了，你要昨天先讲。昨天先讲。对对对，我等一下，我等一下今天会讲什么，你不要太在意。哎，对对，就是这个底下有什么不知道，但媒体出来效果出来。接下来会不会有什么党纪处分？不会啊，不可能嘛，这个场子摆得多漂亮，典范。嗯，请各地照抄。接下来去到哪一个县？县府、党部。议会这个排场都要有，因为傅昆萁原来是最有意见的嘛。那我们黑道到底谁是黑道，谁是黑金，你讲清楚。一开始吵得那么难看的，傅昆萁的身段都下来，其他地方好好照章学习。所以其实这个是哦，这一套玩下来，大概就知道国民党之后就是这一套的策略，他就一路一路的全台湾一个一个点名。好，我刚才把这个直接照片拿出来这样看，师兄，第一个，你们真的面临到地方派系。全部都已经不要用倒戈了，全部都已经回归到国民党阵营了吗？你们在联署的过程，大家都说地方派系是非常重要的一块。再来包括公关公司啊，因为你本身在联署非常有经验，是包括你说要靠公关公司啊，或什么。最近大家看到那个公车广告嘛，有公车广告，所有这些。可是你们真的在地方上碰到党纪，碰到所有这些，大家都抽手了吗？这我再揭露一下脉络，在参选之前，其实郭办就跟这些地方的好朋友沟通。其实现场记者可以注意到，参选的记者会上没有政治人物。很多的地方朋友都说要来，我们都跟他沟通说，我们知道接下来国民党考纪会要动手。所以谢谢支持，但是我们不希望造成各位的麻烦，因为选举是一时的。人生跟政治才是长久的，所以我们是刻意的请这些朋友们当天参选不要来，以免被党纪处分。OK， 所以当天来的都是些产业界啦、青创啊等等的。那后来这个地方联署这件事情呢，我们也跟私下沟通啦，就说因为国民党已经出了公文了，说只要党员联署郭台铭就要开除党籍，所以我们就跟地方说，我们就。尊重各位的意愿，也不希望造成任何人的麻烦。至于说他私底下会怎么帮，那我们都是完全尊重。我们不希望制造任何的缺口，让国民党考纪会去向这些地方好朋友开刀。跟大家师兄，这台面上当然是要这个样，可是如果真的没有这些人，你说大力的帮忙，就算台面上好，我们随便举例，议长你真的不方便动，但是平常讲，议长再怎么样也就一票嘛。可是问题是，他下面所有人脉，大家都知道，地方选举只要那些派系要动，那是不得了的。是，所以会不会议长就不动？没关系，我收到公文，我又不要当范成年第二，我就在家待着，你们每天都看得到我。但是后面地道全部都挖通了，然后所有该做的事全部都做，你们会寄望地方上或是那些人用这样的方式帮你们吗？还是你知道他们有人在这样做？国民党当然希望坚壁清野嘛，刚刚司刚也承认了这件事情了。那我也公开呼吁朱主席说。基层的党员有自由意志，但是当然我的呼吁没有办法改变朱主席跟考纪会的决定，
所以我们换乐观一点想，我们选举都要很乐观哈。世坚哥也知道，选举要开开心心哈。国民党有效党权人数有37万人，嗯，台湾有2300万人，大概是1.6%。所以我们应该要面对的是全民，是全民的这个群众的力量。我们在各地布这个联署站点，欢迎各位好朋友来我们这个站点联署。当然，国民党考纪会说，吼，我要去抓到底哪个国民党员联署郭台铭，我要开除党籍。那我就问了，这就是一个情治保防的问题喽。难道国民党要派间谍到我们的站点去偷看联署书，一张一张验，说哦，这个是党员，哦，这个又是党员啊，明天开除，不可能嘛？所以其实我也公开讲了啦，国民党考纪会出这个公文，它真正可行的执行性是怎么样，以及民众的观感是什么？民众的观感是你国民党把你所有的精力去放在一个你嘴巴上说要把它边缘化，不得惊爱郭台铭。可是你不去针对民进党，我觉得社会大众都看在眼里，那没关系，反正我们被夹杀，因为我们带来威胁性。OK， 包括像 TVBS 民调也说啊，郭台铭一出来，赖清德掉7%，柯文哲掉5%，侯友宜掉3%，三个人掉15%，郭台铭拿到其中14%，而且他中间选民拿最多。郭台铭的14%是完全独立于政党之外的，甚至是有一些原本根本不投票的人突然跳出来说我愿意为了郭台铭出来投票。这氛围有没有一点像是当年的韩国瑜、所以我当然知道国民党会怕啊、因为他们自己最清楚韩国瑜当时就是这个趋势起来的。所以我还是要强调，我们是大家的朋友，我们的共同敌人只有民进党，我们要实现政权轮替，所以不用这样子剑拔弩张、坚壁清野。思刚，那你有没有听到这样子？我想个别党员哦，去如果去做一些联署的事情，我想国民党没有能力啦、也没有这个精神去这样一个一个查啦。毕竟这么多万的党员，不会有情治单位，应该不会有情治单位。还有军统的时期、如果说国民党情治单位的话，你今天也不会这样啊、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倒不用去太多的担心啦。那第二个呢？当然在整个大氛围之下，其实我们很多每天接触到的人都是希望说，在野的各方的势力都能够做一些整合啦，因为大家的目标是一致的嘛。如果一致，然后分散，那基本上民进党就不怕嘛。你看最近发生很多事情，基本上应该对民进党的支持度都会有冲击嘛。但他看起来好像，他也不大，他也不担心，因为很多的这反击力量就一分而散的嘛。所以我觉得到最后一刻啦，但是希望大家还是能够整合在一起。